大家好，我们是酸酸报，今天想看部好电影吗？这次要介绍的人生一片是改变了韩国的熔炉 Silenced。 和我们一样爱看电影的你应该早就已经察觉了，电影除了是一种娱乐之外，还有着许多其他的作用。有人用电影来说故事，有人用电影来谈理念，但也有人用电影来反映社会的现况。而每隔一段时间，总会有几部优质的作品借由揭开社会中那些被隐藏着的，甚至刻意被掩盖了的真相，提醒观众现实的残酷，进而思考并且采取行动。举例来说，今天要介绍的《熔炉》就是改编自韩国作家孔志勇的同名小说。在2006年，他无意间在报纸上看见了一则篇幅不大的新闻，叙述着发生在光州一所听障儿童寄宿学校仁和特殊教育学校里的性侵案件。在文章里，记者是这样写的：被告被判处轻刑并得以缓刑。翻译成手语的瞬间，法庭内充满了听障人士发出的惊呼声。看着这段文字，孔作家被震折住了，仿佛听见了听障者的怒吼，让他再也无法忍受，决定要前往光州用写作来替被害者发声。他的故事在2011年被翻拍成电影，上映之后在韩国有如投下了一颗原子弹，不止票房炸裂，有将近500万名观众入场看了《熔炉》，更引爆了南韩社会对于当初案件遭到轻判的不满，数百万人上网联署要求重审，最终促使国会通过以小说和电影名称命名的《熔炉法》，更改了儿童性侵的相关法条，涉及该案的郎世们也被重新起诉，并遭到了新法条的制裁。而从那时候开始，《熔炉》甚至还成为了儿童性暴力案件的代名词。今天的节目，我们除了会介绍《熔炉》这部电影，以及它在上映10年之后对南韩造成的改变之外，也会介绍另外两部改编自台湾真实儿少性侵案件的作品《无声》以及《童话世界》，并在最后分享国家人权委员会针对台湾儿少安置机构及校园性侵议题的系统性访查研究，希望能让被害人的声音被听见，并且预防类似的案件再次发生。人生一片清单是我们从看过上千部的电影中挑选出来，对我们的人生有很大的帮助与影响，认为是一生必看的电影。如果你也想参与这个计划的话，除了要把电影找来看之外，也请订阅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清单更新时的通知咯。也欢迎到各大 Podcast 平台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的人生一片清单。电影版的熔炉并没有被赋予一个确切的年份，但故事和小说一样，都在叙述一位来自首尔的美术教师，由孔刘所饰演的姜仁浩，来到虚构的雾津市内一所聋哑学校任职，却发现校内的许多学生无论男女都曾经遭到性侵害和暴力虐待，而施暴者竟然是学校的教职人员，甚至还包括了校长。孤立无援的姜老师只好求助于当地一位极富正义感的人权组织成员，由郑有美所饰演的徐佑真。但当他们试图揭露这件事并向执法单位求援时，却从相关人员的态度中察觉到，不管是学校、老师、社监乃至于当地的警察，竟然都是整个共犯结构的一员。后来案件好不容易透过报道受到关注，并且被法庭受理，但没想到校长等人却找来了曾经任职于法官的律师帮忙辩护。因为在韩国法界有所谓的前官礼遇，这些律师们首次的诉讼会得到审判法官的礼遇而胜诉，所以孩子们不仅没能赢得官司，还在法庭上多次遭受羞辱。当判决出炉，众被告遭到轻判，他们非但没有感到愧疚，还开心地到酒店庆功，甚至其中一位郎师在回家路上再度遇见被害者之一的少年明秀，竟然打算带他回家再度施暴。但明秀却掏出了刀捅向郎师，并且拉着他在铁轨上同归于尽，替自己和弟弟报仇雪恨。电影的最后，观众并没有获得在一般电影中被期待者的安慰或是希望，取而代之的是满腔的愤怒。观众气的不只是片中坏人们的所作所为，更气自己没办法替现实世界中遭受同样虐待的孩子们尽一份心力。于是上百万的韩国民众上网联署，迫使光州警方成立专案小组重启调查，让当初轻判甚至缓刑的加害人终于遭到重判。但熔炉掀起的涟漪不仅止于此。2011年，电影上映的一年后，韩国国会通过了社会福祉法事业法修订案，加重了性暴力特别法以及儿童青少年性保护法的相关法则，废除了原本法条中规范遭受性侵后需要在5年之内提起诉讼的限制，也废除了强奸未成年残疾儿童之后可以透过经济协商达成和解且不予立案的相关条文。这些修法不只加重了惩处的法则，也强化了监督的力道，并加强了经营相关机构的公益性以及透明性。此外，同年的韩国国会以207票赞成、1票弃权，压倒性通过了性暴力犯罪处罚特别法部分修订法律案，严惩对于残障人士以及不满13岁儿童犯下的性犯罪。该法案也被称为熔炉法。
据传饰演男主角的孔刘当年是在服兵役的时候读到这本小说，大受震撼的他写信给了原作者孔之勇，说如果翻拍成电影，请务必让我演男主角吧。事后他也曾对外公开表示，拍摄《熔炉》是决定我人生的瞬间，到我六七十岁的时候，我希望可以对自己说，做得对，没有错，不后悔。而《熔炉》改变的不只是孔刘，还有南韩的法律、社会的氛围，以及所有看过这部电影的人。无声是台湾导演柯震年的作品，他在与公视合作金钟奖最佳戏剧《天黑请闭眼》时，想起了大约十余年前在台湾发生过的一连串特教学校性侵、性骚扰事件。虽然当时的新闻闹得很大，媒体也用了很多耸动的标题吸引关注，但最后却不了了之，多数人更觉得跟自己无关，于是他才有了拍摄《无声》的想法。而因为题材类似，有不少媒体将《无声》比喻成台版的《熔炉》，但是我们觉得《熔炉》的剧情里除了有明确的善恶，更有一个大魔王的设定，让观众很容易就感到义愤填膺，后续也的确引发了社会上的关注。相较之下，《无声》里的善恶就比较难以界定，许多的加害者本身曾经也是个受害者，只是因为缺乏了及时的救助及适当的辅导，才导致霸凌的恶性循环。因此如果熔炉是个大声疾呼的吹哨者的话，那么无声就像是个哨子，将吹响哨音的判断跟责任交付到了看完电影的观众手中。无声的故事叙述，在一间专门教导听障学生的特教学校里，学生之间流传着一个不能说的游戏。刚转学过来的张晨在发现了游戏的真相之后震惊不已，但没想到当他试着向学校师长揭露时，得到的回应却让他更为讶异。我们在看这部片的时候，曾经被片中的四个提问给震折住，而刚好这四个问题来自于片中的四位主角，分别是由陈妍霏所饰演的姚贝贝问的要不要一起玩，由刘子泉所饰演的张晨问的为什么是我们被惩罚，由金玄彬所饰演的小光问的像我这种人值得活在世上吗，以及由刘冠廷所饰演的王大军老师问的学校重要还是学生重要。这四个问题不只各自代表了这部电影想要探讨的四个面向，也凸显了几位主角的心路历程以及面临的难关，更提醒了观众很多时候会造成伤害的不只是加害人，更多的是袖手旁观的体制。不过因为这部电影的加害人本身就是受害者，因此每个人对于对错都有自己的想法，而无声作为一部电影只是呈现了因与果，并不为观众决定对与错，却呈现在现实世界里好人会做出错误的决定，但坏人或许也有无可奈何的原因。虽然和熔炉与无声不同，童话世界里的受害者并不是身心障碍者，但却同样的令人发指。这部片的故事叙述由张孝全所饰演的资深的律师张振许，在处理一件少女性侵案件时，赫然发现嫌犯是他十多年前的一个客户，由李康生所饰演的补教名师汤诗成。只是当时的他刚出社会，除了尚不知人心险恶之外，更因为力求表现，即使与真实想法相抵触，还是选择替汤诗成辩护，最后却伤害了自己最心爱的人。只是为了赎罪，现在的他想尽办法将对方定罪，但这样的做法难道就一定是对的吗？和前面介绍过的两部片类似，童话世界的灵感来自于许多台湾真实发生过的案件。较为不同的是，童话世界将主轴放在诠释性侵上，也就是加害者利用自己年长或职权身份，诱使或逼迫受害者与其发生性关系。电影里的汤诗成表面上对女学生甜言蜜语，也懂得克制自己在发生关系时不使用任何暴力胁迫，就连女学生当时都以为自己是两情相悦。也因为这样，当律师在帮他辩护时，不只得以以没有违反意愿做辩护主轴，甚至还曾经试图将受害人形容是主动诱惑。片名取作《童话世界》，乍听之下是在譬喻年轻受害者们的天真，将狼师的谎言当真，深信被爱者的自己就像童话里的人物一样幸福快乐。但是片名中的那一个点，却是硬生生的将童话跟世界区分开了，无情的告诉观众，美好的童话与残酷的世界之间是有一个难以跨越的差距。毫无疑问的，以上这三部电影虽然都拍得很好，但老实说，我们的观影体验并不轻松，甚至可以说有许多的片段令人如坐针毡。但这些都是编导刻意的选择，因为这些电影的目的并不是为了娱乐，而是要呼吁大家正视这些真实发生在社会上的残酷事实。很多时候，我们透过各种新闻媒体得知各种不幸的消息时，心中都会觉得难受。但如果我们不试着做点什么的话，那这些悲剧只会随着时间淡去，然后注定再次重演。
而因为许多的俄少性侵案件的加害人都是受害者认识、熟识乃至于信任的人，当不幸发生时，被害者都不敢或是不知道该如何求助，甚至就算有吹哨者勇敢站出来，都得要冒着被报复的风险。因此，国家人权委员会展开了国家首次的儿少安置机构及校园性侵系统性访查研究，从2022年的7月开始，征求儿少时期在安置机构、校园里遭受性侵害或性剥削的受害者参与访谈，目的在于厘清案件背后的社会、文化、制度等结构性问题，进而达到改善制度，让伤害不再重演。如果你或是你认识的人准备好想要说出自己的经历，欢迎点击影片说明栏里的连结，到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计划官网上查询资料以及填写表格。在安排访谈之前，会有协助访谈安排的工作人员与你联系，初步了解你的状况。同时，你也可以与工作人员讨论你的担心及需求。若你符合本计划研究对象，工作人员后续会跟你讨论适合访谈的方式及安排时间。若你的经验与本计划的访谈对象需求不同，工作人员也会与您讨论你的状况。若需要后续的协助，会提供你适合的资源与机构，像是立新基金会将会提供你后续的专业服务。想要了解更多，请点击文字的说明栏哦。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内容上线，除了 YouTube 之外，现在也推出了 Podcast， 欢迎到各大平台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